是啊，得屋头吃饭呐。去了吃饭，这里煮了面喽。要得哟。我煮了面不吃哟。那管得好不好吃啊？只要能吃饱就行了。我的煮的面你不吃，那就着了。没忙，我刚才说的，我去那个水库去钓鱼，一定有。钓来了就给你打平和。你烧不钱回去吧？烧锅儿先不忙去，我们车头有粑粑，车头有粑粑。你种没种菜？我菜有的把菜重新给你。那你一会儿切的啥子菜呀？你烧过去陆地里买的酸菜了。泡萝卜有没得？这去叫春泡去。我去钓到鱼，我们就来煮鱼哦。泡萝卜煮鱼好吃哦。看我的。够了，我觉得够了。我们只切得到一小碗，等会儿切鱼嘛。我去钓的嘞。要得，好。嘿，看到没有？那里有红彤彤的柿子，靠着哪个去？妈，我先切了。不行，太傻了，先别下。不行，太傻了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好，你说有一点你是没见。今天我们还是用这个4.5米的滑标杆，试一下有多深。估计他们掉在这里。好，哇，这么浅，天上怕只有1米深了。但是今天这个天气，太阳这么大，突然升温，应该它要掉浅一点。哦呦，那外面还有鱼在板呢。就掉那个草尖儿外面大概1-2米的地方。打给我。团的，我们就直接往窝里面扔就行了。今天我们就用这个地狱猫的香味儿。炒鱼的话，你用腥味儿不是很好，先把饵料跟它开好，确保万无一失，在那边待一起打个窝子。喂，老婆。你又换新手机了，你旧的给我用呗。换新当天我就给旧手机放爱回收回收了，他们家全国近2000家门店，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之前用了很久的那台迈特60还卖了4000多呢。我看最近好多人在用爱回收，靠谱吗？当然了，爱回收是上市公司，像你平时用不到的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也可以放爱回收回收了。好，我们抓紧时间打窝。打窝！叔叔也想参与我们大平火。他说他出9盒香肠。烧过去，刚刚拖到水里面去了，搞快！哇，草鱼不大的嘛，但是这个也要收下，万一等会儿钓不到怎么办？有没有1斤？啊，钓到你哥，钓到你爸，就把你放了。兄弟们，这个窝子我估计扔下去就要中鱼，看见那个泡泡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扔下去就要中鱼，看见没有？半个小时一口没有。主要是太阳马上要下山了，我还是有点着急，要怕钓不到了。哇，这个位置好浅哦！啊！来了，婆婆来找我们来了，可能叫我们吃饭了。钓着钓了个草鱼，抓紧时间，快点再搞一条。婆婆人不舒服，把饭都做好了。这又是弄大，我他妈的弄大了，这也收到，当鲫鱼去，2个好事成双。上去做菜了，别让婆婆等太久。你把香肠就拿了哟。回来是啥子？我来看一眼。我来看一点，我给敲的，那个丝瓜看要不要得？是那个老乡给我拿的。我挂的抽得起啊。是啊，你是没猜的嘛爷？哦，就弄大哟，直接弄大给你了，钓了2个，历史以来钓的最大的2个，兄弟们。他把香肠拿来大哟，他还说的出香肠，我说陪给婆婆那边啥子菜。他叫我去扛菜，我去扛菜。你啥时候弄的？你是啥子？我车子有人，韭菜也有，还有蒜鱼儿也有。哦，就自己都没得菜，到哪去找的菜来？给我都准备好了，饭都又压的新鲜饭噻。这样压的。好嘛。不煮了噻，一看嘞，婆婆肉就不煮了，一看嘞，它有香肠。我们还有鱼，就是2个菜的噻，再炒个丝瓜，炒个空心菜，够了。我车头我跟你说，还有鸡蛋，啷熟的哈。
那丝瓜有那么虚，光头。丝瓜还接不起的，那肯定是让人可以拿来洗碗的。算了算了，至于拿来打个汤，在那儿出香肠那个来了一看，哎，啷成那鱼2个鱼？他那还划不来，他做的香肠。那盆泡萝卜煮那一盆的鱼，我估计要把牙齿都酸出来。你那怕是要准备煮10斤鱼的哦。你罐儿那哪个给那回拉回来啊？那个咋的？够了，就是够了。我觉得那个山上的鱼哈，也算是极品鱼，因为它海拔还是有几个米高哈。这鱼是不是只喂的草是吧？哦，这是极，那种鱼应该好切噻。看没有，专不专业？以前我就做凉菜的。看那土鸭蛋，炸起出来鲜黄。不得了哎！我是个好客人。慢炸，炸起出来最后切起瓜一样。鱼都弄好了哇！哇，一那弄大碗香肠，弄个盘子来摆。没得葱子弄的韭菜。专业的哈，哦，专业。披星戴月的奔波，只为一扇窗。当你迷失在我喝汤啊！能够看见那灯光。那个本来他每个碗头准备。哎，莫看起我们那点丝瓜汤哈，黑黢黢的，混浪，绝对营养，兄弟们哈。丝瓜汤是那个。看了，你们切过那种丝瓜汤没有？缘分让我们相遇，是吧？隐藏说不出的诺言，一直放心上。要身体健康才是本钱哈，不管你用再多的钱，那身体都没得了，走出来的。医生给说的，吃啥子些莫忘了，没忘嘛？水，你包着嘴巴头一水。都习惯了噻。习惯了噻。要得弄完嘛就忙着。说是也完哈了，我们那节弄了，跟婆婆收了，我们就干了。我干了了。干的了。哦，我们了。感谢你们。哦，希望你们相辅相成的噻，把关系搞好。下次上来，给男女。那绿色蔬菜安逸得很，相识是个缘分，我得给你拍个照。今天高不高兴？高兴。高兴就对哈。哦，把身体照顾好，我们下会儿刚才那边说的又来，待会儿好不好？看你来，你老伴儿又走得早哈，就一个人，无聊。其实好多现在都是他那种说法呀，他就说一个人没啥子事，坐着像跟那徒弟那个。跟哪个人不说话？哦，就看看合不合适？可以吧？不是有那个多给那点儿，自己看得自己那点儿。那会儿吃了药是可能好像精神就好得多了吧？对，让自己心情啊这个一个人就多注意身体，听没有？下回来我就找你来，就陪摆龙门阵陪耍哈。要得。